大家好，我是妙蛙种子王小米。今天这一期呢，我想跟大家聊一聊吸引力法则。大家可能都非常的熟知了，但是呢，我想从我的角度和经历呢，去谈一谈我认为的吸引力法则是如何去运作的。首先第一点呢，我们都知道宇宙万物呢都是由能量所组成，每一个能量呢都有它所匹配的频率。所谓的低频吸引低频，高频吸引高频。一切呢都是最好的安排，这个最好的安排指的呢就是你所经历的任何人和事都是符合你当下的心念和频率的，他们才可能在你的这个三维里面进行一个实相的显化。我们可能可以在人生当中看到一种现象，有一些人呢，他们老是觉得自己非常的倒霉不幸，然后生活很艰辛，正因为有这样的心念呢，他们反而会不停的遭遇各种糟心事，让本来就不太顺遂的生活呢雪上加霜。也有一些人呢，可能非常的乐观积极阳光他们生活中恰恰就是围绕了很多很融洽和谐的人和事，然后还一直被上天所眷顾，有很多幸运发生。这个就是一个很基本的同频相吸的一个状态，就是最基本的吸引力法则的一个显化情况。说到之前的这些老是觉得自己非常不幸，然后很艰辛的这些人，他们在这个过程当中呢，就是在不断的向宇宙去投放一个信号，告诉宇宙我是匮乏的，我的生活不好，我希望我的生活能够好一些。但是反而呢，宇宙是不会去给他们带来他们想要的生活，而是因为宇宙知道这个人是匮乏的，那么我要不停的去匹配这种匮乏的能量，把此类的人和事去不停地带到这些人的身边，然后去吸引你想要的人和事。要做的第一步是什么？那就是调频，把自己调成你想要吸引的人和事的这个频率。比方说你想要很多金钱，对吧？那你必须散发的这个频率是丰盛和富足的，不一定说你要家财万贯，但是起码说是你可以就是安住于当下，知足者常乐，然后甚至很感恩你已经拥有的一切，然后在力所能及的范围内，甚至去给予周围的人，可能没有很多钱去给予，但是可能你会给予你的时间、精力、你的善念你的所有的这些可以提供的帮助。当你去尝试给予的时候，非常重要，就是自动把你从那种匮乏的能量转化为丰盛的能量，因为只有丰盛的人他才会进行给予嘛。那宇宙就会发现这个人他是富足的，那我就会源源不断的把更多富足的频率人和事带到这个人的生活当中。这个呢也是一个基本的宇宙法则。我们经常听到一些老话说，所谓的送人玫瑰手有余香，或者说是爱出者爱返，其实就是遵循了这个规律。第二步吸引力法则呢，就是我的标题，你越想要得到什么东西，你越要把它放下。你可以去散发一个心念，比如说是你想要吸引一个工作你可以去在脑子里面尽情的去想象你已经拥有了这个工作的状态，这个工作的很多细节，比如说你的同事这个工作的地段，它每一天的情况是什么样子，越详细越好，因为越详细你的这个心念就会越强，散发的能量越强。你就是告诉宇宙，我已经准备好了，我就是已经拥有了这样的一个能量状态，那有很大的可能宇宙就会去匹配这样的能量状态，把你想要的这个工作送到你的身边。但是呢，也是尽人事听天命，也不说是你成天坐在家里面什么都不干就这样子了，那肯定也是该面试要面试，该投简历要投简历但是至于什么时候把这个事情会实现，怎么样实现，这一切呢都臣服由宇宙去安排，就是对结果的放下。因为你一旦去执着这个结果，你就是再一次的告诉宇宙我是匮乏的，我现在没有拥有这个东西，我想要未来它能够出现，那么又回到了那种求而不得的一个状态里面去所以这个是一个头脑听起来像悖论的东西，但它的确就是这样子。你要做到所谓的不在乎的在乎，就是英语里面经常会说的一个很 effortless。然后呢，我说一个我自己的例子我最近呢网购了一个乐器，我花了很多钱，就是去用空运，因为乐器嘛它很大，它也很重其实是费了不少钱，但是因为这个供应链的问题呢反而就是好像
空运的这个钱，但是买了海运的一个服务。那我当时自己的小我或者头脑肯定会觉得我好亏啊，那每天都很焦虑。我肯定是希望他能够在他所指定的这个时间范围内可以送达，不然我这个钱不就白花了嘛，对吧？但是我越是这样焦虑，那宇宙就会越把这种恐惧的这个能量匹配的事情在我的生活中发生。我的这个乐器呢，在它原产地首先耽误了2周，因为航空公司的调配出了问题，然后到了我的国家以后呢，又在海关扣了快1周多吧，都没有任何的就是新的一些更新。那我当时的状态就是很不爽，很生气，我的小我很不爽，很生气。那宇宙就会不停的去匹配我的这个恐惧，让它这个过程都非常的坎坷和周折。那有一天呢，我突然就觉得我要转念了，我就觉得其实也无所谓嘛，就当我花了这个钱去买了一个灵魂的体验，对吧？那很多人可能网购都有经历过这种延迟然后不顺的这个情况，那我就等于说是花这个钱去过了一个灵魂的课题嘛。这个课题可能大家都已经看出来了，那我就是去执着了这个时间线，我希望它在一个特定的时间之内可以到达，这个就是执着了这个结果当中的一个部分嘛。那所谓的这个执着，就是向宇宙去散发我是匮乏的，我希望这个东西快点来，它太慢了。那越是这样想，它就越慢，它就越延误，对吧？但是当我转念的那一天晚上呢，神奇的事情就发生了。我去上网，刚好打开了那个就是追踪号的那个网站，然后就看到它里面有进行了一个更新，第2天就可以送到我家。我觉得好神奇啊，因为就是它在海关的那个城市离我的城市还有一段的距离，它可能就是系统刚好没有更新，就很像宇宙在对我进行一个测试。当我的这个能量和心念一旦就是转化了的同时，这个能量它就顺了嘛，顺了以后这个事情也就在3位去显化了，然后就等于宇宙给了我一个惊喜，它第2天真的就送到了我的门口。这只是一个很小的生活中的例子啊，当然就是我从小到大也遇到了很多就是吸引力法则的事情，不然我也不会去做视频讲解它。那我可能从小到大很多想要的工作也好，兴趣爱好也好，我想结识的人也好，我都会进行一个去设想它，就是设想我已经拥有了这个东西的一个状态，我也就是放下它就是它如果发生了很好，但是如果不发生也无伤大雅，那我当下的生活我还是继续过，我还是很满足于我当下的生活。很多时候呢，这个事情就反而它能够实现。那我小时候是不知道吸引力法则的这个东西的，是我开始灵修以后我才知道原来这个就是吸引力法则。我其实一直在无意识的去运用了它好多年。那是在我生活当中不停的在证实这样子的所谓的心想事成、美梦成真的这个过程，那其实就是去运用了它的这个法则的一个规律。好，来，关于吸引力法则呢，我们今天先说到这里了。一个关键点大家可能都已经知道了，就是丰盛。任何匮乏的能量呢，都会让你继续卡在这种求而不得的状态当中。比如说你想要很多人来爱你，但是可能你的3维恰恰是非常缺爱的一个状态。怎么破局？就是把自己调整成我本具足很丰盛的这个灵魂的状态，安住于当下，然后不去执着这个事情和这个人什么时候会发生，以什么样子的形式去发生，完全的臣服。当你不再去你之外的事情和人当中去寻求爱的一个状态的时候，恰恰就是有很多人和事会给予你爱的时候，然后你甚至会惊喜地发现你曾经对爱的这个定义是多么的狭隘。当你能够活到这个状态的时候，宇宙万物都会对你回馈这份爱。然后希望大家能够善用吸引力法则，去创造自己想要的生活，去吸引自己想要的丰盛和富足。